现在龙二之死，除了我，没有人知道死因。贺云峰的案子，死案。大哥真傻，这么一干，这案子是彻底翻不过来了。政委，怎么办？你倒是给句话啊！抓！有什么消息吗？不知道他躲到哪里去了。冥顽不化，开始我还真不相信他是白灵，可是现在，他的举动让我不得不信，这就是他的革命立场不坚定的表现。我早就说过，他脑子里一直撇不干净原来做土匪的思想，做事儿没有原则，没有立场，只凭着感情去做事儿，这怎么成呢？这迟早要出大问题。是我的工作没有做好，但是我仍然坚信，贺云峰绝不可能是白灵。陈子墨同志，判断问题要理性，要冷静，不要带有个人情感，这会影响你的判断力。贺云峰就是我们的前车之鉴，他就是因为和郑国忠的情感和革命原则分不清，才会导致今天这个结果。谭副主任，你的意见呢？其实我们谁都不愿意相信贺队长是特务，但是有的事情是很难解释的。想一想，每次抓捕郑国忠的行动，一旦有贺云峰的参加，就屡屡遭到失败。这或许不是没有原因的。贺云峰自小和郑国忠一起长大，交情不浅。郑国忠可以不惜一切代价去救贺云峰，而贺云峰竟然会采用挟持的方式越狱，这难免不让人怀疑他就是白灵。我决定马上把贺云峰列为头号通缉犯，在全市乃至全省范围内实施武装抓捕。抓捕过程中，如果贺云峰反抗怎么办？贺云峰这一案情关系重大，还有很多事情我们没有查清楚。在抓捕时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准开枪。明白。现在，我们可以结束内部人员的调查工作，要把工作的重点放到国计民生上来。国庆就要到了，这是我们新中国成立以后第1年国庆。我希望在国庆节之前，把剿匪工作完成，让全子西的人民过上一个祥和、安定的国庆。贺云峰竟然会劫持辜主任，这是谭小月万万没有想到的。也许是出于人的本能，此刻他倒隐隐替贺云峰担忧起来。但一想到郑国忠，这种担忧又变得没有多少分量了。进来。谭副主任，不忙吧？有件事情我想和你聊聊。哦，坐。坐。是关于贺云峰吧？你真的认为贺云峰就是白灵？要证明他不是白灵，必须找出可靠的证据，否则很难翻案。要想证明他的清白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揪出真白灵。我相信，真白灵就藏在我们身边。你说的没错，种种迹象表明，白灵潜伏在我们的队伍中，
而且极有可能就在我们的干部队伍中。只可惜白灵神秘莫测，做事谨慎，几乎没有留下任何证据和线索，很难追查。不过，你也不要太担心，真相一定会有大白那一天。如果贺云峰真是冤枉的，到那时，一定会还他清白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轻松多了，谢谢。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不陌生吧？不陌生。我们俩都喜欢上了爱吃盐豆子的男人，这一点我们很像。谭副主任，您别乱说，我跟贺云峰好了，我都向你坦诚，你就不要再跟我掩饰什么了。我喜欢过他，不，跟你，我不掩饰。我跟郑国忠就是这样，不要步我们的后尘。等陈子墨将盐豆子放进嘴里品尝，才发现其实盐豆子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味道。为什么贺云峰那么爱吃呢？忽然之间，他体味到了盐豆子的味道，就在于吃它的时候脑海中浮现出的那个人。正是因为对某个人的情感和牵挂，盐豆子才有了特殊的味道。这一刻，陈子墨理解了谭小月。你看，就是这间屋子，光线是暗了点，但是挺安静的。行，就这间吧。一个月租入多少？这房间平时也没人租，您随便给几个就行。行，那您先歇着，我去给您烧壶热水去。
信我，我一定会查出真的白灵，替你洗清冤屈。救我！我不想死！你别保护我！我要装清黄跟你们说，我有伤心。那号叫白灵。不要急，慢慢说，慢慢说。郑文元和龙二的死因都很蹊跷，凶手应该是同一个人。死前他们都喊着白灵的名字，联系到厨子郝长信的消失，再到土改组遇袭时示警的那个神秘人，白灵像一个鬼魅，无迹可寻，却又无处不在。不，并不是无迹。你这块玉佛不是小店出产的。老板，这附近还有其他的玉器店吗？除了你去过的2家，加上小店，子熙没有第4家。谢谢。哎，同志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这块玉佛，我倒是做过一块一模一样的。什么？啊，就不久前，因为顾客拿的图样，让我雕了一块。你还记得他的样貌吗？哎呀，我这顾客太多，我只记得她是个女的，样子实在记不清了。那你还记得是哪天吗？我看看。本月初7。初7正是土改组遇袭，捡到玉佛的那天。难道说是？谢谢。不客气。快，跟上！快搜！一间一间的搜，快点搜，别让他跑了！哎，老板娘，刚才外边怎么了？那么吵？唉，抓土匪呢。现在外面不太平，你出门可得小心点啊。还有事吗？哎，这大白天的，你在屋里怎么还戴着黑眼镜啊？能看清东西吗？我害了眼病，怕见光。哦，行。那你好好休息啊。一边是人民和战友的缉捕，一边是土匪特务的围追堵截。此刻，贺云峰就像被为首的猎物，成为了众矢之的，风声鹤唳，胆战心惊。他心中明白，要想摆脱目前的困境，他必须主动出击，而最直接、最有效的方式，就是找到郑国忠。可是，要到哪里去找他呢？司令，弟兄们把子期城上上下下、里里外外翻了个底朝天，就是找不着姓贺那小子。有一点我不太明白，能不能跟您请教请教？说。您看，你已经栽赃嫁祸给贺云峰了，咱直接把他做了就完了。
还苦哈哈找他干嘛呀？是这样，警长，其实我跟贺云峰呢一直在玩一个游戏，猫捉老鼠。我刚开始回到子熙的时候，我是猫，他是老鼠。后来子熙城沦陷了，我成了老鼠，他成了猫。现在我就要让他重新做回老鼠，我就是要玩弄他，折磨他。想当初我死劝活劝让他跟着我干，他不干，非得要跟着共产党，那就跟着吧。我现在就让他自己的同志追杀他，生不如死。我懂了。可是司令，那咱们谁知他藏哪儿？到哪儿能找着他去？想想。盐豆子，盐豆子，你带几个人去茶叶店，务必把他抓回来。是。政委，这是你要的谭副主任的报告。政委，你对比这个，是在怀疑谭副主任？小声点。在没有证据之前，谁都有可能是白灵。今天的事情不要对任何人说，记住了吗？放心吧，只要能够证明大哥的清白，有什么事儿你只管吩咐。你先回去吧。陈子墨决心要试探一下。如果谭小月不是飞鱼，那一定不会知道当初这3个锦囊里面的内容。但这次试探又不能让谭小月察觉，避免无端的伤害同志间的情感。但为了贺云峰，他义无反顾。子墨，快进来。什么事啊？谭副主任，我是来还书的。这书真好看，给。哦，对了，怎么了？我这里面还有东西呢。不好意思，让你笑话了。这画着飞鱼的纸条，几次让我起死回生，我舍不得丢掉，就做了书签，天天看看，心里踏实。是啊，时间过得真快。坐。转眼新中国成立都快1年了，可是，在国统局地下工作那段时光，仿佛就在昨天。可不是嘛！回想起那时，我们刚到子熙就陷入了绝境。哎，你还记得吗？就是这张纸条救了我们。当然记得。谭小月意识到，陈子墨这是在试探自己。他在脑海中快速将赵长工与陈子墨的事过了一遍。当初陈子墨乍来子熙，根本不认识贺云峰，也不知道郎耸山和云定寺，却又能方向明确，游刃有余，想必是与赵长工的飞鱼锦囊有关。他决心冒险，碰碰运气。那时候啊，我实在是没有别的办法了，所以只好让你们上郎耸山去找贺云峰，然后再到云定寺去接头。
多亏了你的好办法，帮助我们保证了专家的安全，完成了上级交给我们的任务。说实话，看到这纸条上苍劲有力的钢笔字，我还真是想不到这是个女人写的。作为一个地下工作者，这是一项基本技能。为了不让敌人有迹可循，每次写情报的时候，我们都会采用与自己完全不同的笔记进行伪装。有的情况下，每写一次都要换一种笔记呢。谭小月回答得毫无破绽，陈子墨不禁开始怀疑，难道是自己判断错了？真是想不到，在地下和敌人斗争还有这么多讲究，你可得教教我。好啊，没问题。你什么时候想听，随时过来找我。好。对了，我还有事要忙，得先走了。去吧。来吃吧，啊，谢谢，大娘。我这次来是想问您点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冯大哥牺牲之前，我们的同志是不是经常来家里找他？是啊，可多了。我经常给他们煮一锅红薯都不够他们吃的呢。不过那时候大多都是晚上秘密见面。大娘，你看看。有没有这位同志？有，前不久刚来过。他是经常来吗？就来了一次。哎，那次不是你也在吗？今天是冯云清烈士的忌日吧？我听说你经常去祭拜他。还会给他的老母亲带去一些生活补贴费，就这一次，以前没来过。国民党在的时候，找云清的都是男同志，他们经常打地铺，睡一个屋。对，没有姑娘。我虽然岁数大了，但记性还不差，他就来过一次。很显然，谭小月说谎了。作为冯云清的上级，飞鱼谭小月竟然只去过冯家一次，这不禁让陈子墨更加疑虑重重。小陈儿，哎，小陈儿，啊，大娘，吃橘子啊？不吃，你吃，啊，你吃啊，吃吧，吃吧。通缉犯北京西四西县剿匪大队队长。这响当当的贺队长，怎么一下成了要砍头的通缉犯了？就是啊，还以为他是个好人呢。唉，还有事吗？哎，这大白天的，您在屋里怎么还戴着黑眼镜啊？能看清东西吗？我害了眼病，怕见光。知人知面不知心啊。同志，通缉令上那个人好像就住在我们家。这小子真来了！哥几个，抓家伙！哎，马爷，司令说要活的，傻呀你！
贺玉红对咱们来说早晚是个祸害，对不对？万一他跟邢正的和好了呢，咱们就更惨。再说，他杀了咱们那么多兄弟，今儿咱把他做了，正好报仇。对，听我的，更杀无论。哎，好嘞。哎，马爷，我们回去怎么跟司令交代啊？就说这小子拒捕，被共产党乱枪打死了。好，马爷高明，少拍马屁，给我盯紧了，这回绝不能让他跑了，听见没有？是。出来了！他们解开枪，他们怎么脱身的？给我跟着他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来抓老子的吧？我今天一个人来，就不是来抓你的，我是来救你的。你怎么那么傻？别再糊涂了，快跟我回去。回去干啥？接着挨老吴的骂，还是给老子问枪子儿？老子受够了！要不是为了把你娶到手，老子才不跟你们干呢。你看老子现在落个什么下场？兄弟们一个一个白死，还想让我跟你们接着干？做梦吧你！他妈的，吵得挺欢的。马爷，要不咱冲进去，把两个人都解决了。急什么？你说大哥到底上哪儿去了？也不跟咱拖个点儿，真是干着急。难道他连咱都不信任了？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大哥那是怕连累咱们。大哥，你说顾主任为什么不让咱们去找大哥呢？按理说咱们最熟悉他了，这还用问？肯定是怕咱偷偷把大哥给放跑了，不信任咱呗。我知道你现在有情绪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组织，相信我。你跟我回去自首，我答应你，一定查出事实真相，还你一个清白。板上钉钉的事了，还查个啥？老子就是白灵。我告诉你，陈子墨，从今往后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走我的独木桥，咱俩再无瓜葛。看来我还真是小看了你，贺云峰，你就是一个土匪，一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土匪。贺云峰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以为今天你真的走得出去吗？我不信你会开枪。拿着打枪，走。姓贺的，又见面了。果然是你，咱真是好久没见。
一路跟着老子，是想给老子当保镖啊？风水轮流转，威风八面、呼风唤雨的贺大队长，如今也成了丧家之犬，被人追着满街跑，是吧？没想到连你这种下三滥也敢来凑热闹，想踩老子一脚？死到临头了，嘴还硬呢。行，我送你一程。到了阴曹地府，我看你怎么成英雄。做了他。等等，看看你们身后是谁？哟，这老把戏还玩呢？动手！是。马金彪，还记得臭头是怎么死的吗？小刀，你们解放军是有纪律的，不能乱杀人，对不对？啊！我数3声，你要是还不投降，我就开枪了。1、2，哎，别开枪！别开枪！他娘的，又让他给跑了！大哥人呢？我刚才明明看他还在这儿呢，怎么一转眼就不见了？找，给我找！哎，刀哥，咋还真把大哥抓回去啊？你傻呀！政委说了，抓他就是救他。走。司令，这么说，贺云峰还是跑了？是啊，那不都怪小刀他们搅局吗？不然贺云峰我就给你逮回来了。小刀？小刀跟贺云峰串通了？不可能，我亲耳听见的呀。陈子墨劝姓贺的自首，贺云峰当时就急了，说他被他骗了，投降了共产党，最后怎么着，被冤枉了。俩人越说越急，最后举枪相向。这姓贺的这屎盆子，那算是扣脑袋上了，怎么洗也洗不干净。嗯，那就好。我保证，下次我一定提贺云峰的脑袋来见你。谁让你杀他了？我让你抓他，就算他要死，也得死在我面前，死在我手里。我要让他生不如死。执行任务的时候不要耍小聪明，后果你知道。不敢，不敢。我已经清点过了，全部都是经过压制的烈性炸药，爆炸当量是普通炸药的3倍以上。哎，鬼鬼祟祟的干嘛呢？啊！成败在此一举，只能成，不能败。这白茶以前还有个味儿，怎么你一回到子熙，我现在都品不出味儿来了？我就知道你得来找我，就是没想到会来得这么快。怎么样？
被追杀的滋味不好受啊！恐怕得让你失望了。老子命大，死不了。我也没想让你死啊，我就是给你点教训，跟我作对，没什么好结果。所以你把屎盆子扣我脑袋上。黑就是黑，白就是白，自有公道。我早晚查出那个白灵是谁。哎呦，那又怎么样啊？就算你查出真相了，谁会相信你啊？谁会信一个在逃犯的话呀？回不去了，楚乔。是吗？我来就是请你跟我回去走一趟，用你来证明我的清白。你还真以为你一个人能走出去？哎，我无所谓啊，我烂命一条，拿你当个垫背的，值了？不值不值，因为你的原因再搭上一条命，那肯定是不值的。哎，忽悠这个东西你也开始学我了，不好玩，别吵我的剩饭。哎，把人给带进来，我让你见个人。是。雨中豪杰，还是不知死活？我就不明白为什么现在有这么多人不自量力。孰轻孰重，你应该比我清楚。压下去吧。哎，别因为这点小事儿扫了咱们的雅兴，啊，喝茶。楚九，我们还是兄弟吗？能不能接着做兄弟，在你不在我。咱们抛开党争主义不谈，我们是不是天下最好的兄弟？没错，但很可惜，你我都不会放弃自己的信仰。信仰？你信仰什么？共产党。只有共产党不再让我当土匪，让跟我一样的穷人站着做人，挺直了脊梁骨活。在我眼里，共产党就代表着公平和正义。士别3日，刮目相看。你说你大字不识一个的大老粗，今天在这儿就跟我谈起政治了。但我今天不想跟你谈政治，今天我就跟你谈你我。你我之间已没什么可谈的了，只有输赢了。只有输赢。好，那我告诉你，你输了。明天下午5点，我在德胜关给你一个惊喜。你要炸雷达站，怎么样？雷达站一炸，我们党国的飞机就起飞，开始对全国进行轰炸。
包括你们的心脏，北京，没机会了。你看看你自己，你哪还有半点当初杀鬼子出汉奸的样子？要是娘和小曼还活着，他们一定不认得你了。你失去的太多了。为了党国的利益，可以失去一切。你已经疯了，我很可怜你。我也可怜你。再见。在。关起来严加看管。是。此时的贺云峰坐立不安，他已经知道天狗行动的最终目标是在9月30日下午5点炸毁子西雷达站，为台湾飞机在国庆期间轰